欸欸、可是那你们上面有公定价吗？网站上面有给建议价格吗？不然我怎么知道？网站上面没有给建议价格啊，糖险大概就是默认的，年纪18到27，漂亮一点就是34。我是薇，来看看。好，今天这集我来访问到的是包养网站大户，大户大到自己包到开一个网站，又是一个超级有钱人。在更包养的有钱人自己愿意出来讲的真的非常难找，我们现在就来立马打给他，打给他，打给他，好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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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给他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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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好，请问是玩包养包到自己开业的小吴，小吴哥吗？对哦。嗨，你好，我们先来请你先自我介绍一下，年纪、星座以及做包养做多久。29岁，双鱼座，自己用包养6年，网站目前快半年。你才29岁，然后用6年，所以等于你23左右就开始用了，大学一毕业就开始用了。对，你很年轻哎，怎么会喜欢上包养这件事？那时候感情受挫，找酒店，找传播，看到包养网站后开启新的天地，我就觉得说这个东西太划算了。哈？为什么划算？传播一晚上可能1万多2万，酒店去喝，然后要外框，那我可能一个晚上要2万3万，那我一个月可能要去个8天10天的。大学毕业的人，我是大学读到一半，然后创业休学。你是本身家境就很好的吧？创业哪来的钱？创业的钱是我高中炒股票赚的钱。我爸有钱，但他不是那种小孩想要多少钱就给你多少钱的那种。你家是做什么的、啊？算建商啊。那你高中那个时候炒股票，一开始的钱是你自己的？每年过年存钱呢、啊，大概存了10多万，然后就拿那10多万去炒股票啊。哎、欸，你算很有头脑，高中就会这样子弄。大学大概读2年就休学，我20岁就创业了。好像走你那条路，你知道我很后悔我把大学读毕业吗？就我就想说我到底戏剧系干嘛读大学，可是大家都读，你就有那种大家都做就跟着做，然后就默默混到就是大学毕业拿一个文凭，然后想说浪费了4年。可是我后面有去把大学读完了。所以你是大学时间就认识那个你很爱的女友啊，跟她分手受不了就去酒店花钱。对啊，朋友找去酒店就开始每天都去了。你有跟酒店的小姐培养出感情吗？在酒店认识的没有，后来有在别的地方认识做酒店的变女朋友。哦，所以你是可以接受酒店小姐当女朋友的？她要跟我说她多久内不做可以养她。哦，所以你也是可以接受包养包一包变女朋友的那种人吧？我是有在包养网交过5个女朋友。你是真心把他们当自己的女朋友，还是其实你只是给他们这个名分，没有真的想要跟她走到最后？因为很少男生会真的愿意娶一个在包养上面认识的女生吧？不可以啊，包养上面的人形形色色，有些人是很单纯找一段简单的关系，那有些人是他也想要多赚点钱，找比较多的人。你包养女生最多你一个开过多少钱？1个月15万了。15万，包养1个月15万，他要做什么事？陪我吃饭、逛街。那买东西的钱你也会刷吧？假如他要这个包包，其实我会送，平常我会看价钱。你的 range 在哪里？感觉你的 range 不是一般人的 range。5万内我都 OK 吧？哦，所以平常5万内就 OK， 然后节日的话可以上去。8到15都可以的，对女朋友也是这样子的方式，所以我也会觉得说，那其实都相差不大。所以你对包养的人，你就是觉得长期包养他，就会认定他是女朋友，关系挑明。我们现在是什么关系？如果只是包养关系，那我可能有自己一个论据在，我不会去超过那个范围。这个好像不是行情内的包养价格，因为我访问过了蛮多人，有些可能1个月5、6万就可以包了，然后他要陪他至少要4次。那你15万期待有什么样的回报？因为他时间很多啊，他是直播的，这个女生很漂亮，条件都很好。我也是有包过6万、8万的都有。我们谈的就是包养女朋友的话，我每个月需要多少，付什么东西我帮你付。你要什么逢年过节啊，还是你平常你有什么想买东西我都可以。哦，所以女朋友的话就是平常可以5万包5万5万5万买，但是包养的话就是15万，然后少少的几次5万以内的包，是这样吗？看你感觉，其实没有一定，看你爽。对啊，可是我比较不会愿意在包养上女生在投入比较多的钱，因为我会想说我一个月已经有给她一个金额。我也是有包过
一个月25000练8天，觉得像捡到宝一样。他条件很好，但他就不知道这个行情，傻傻的第一次上去找，看到就赶快跟他说我可以，我现在先会给你。不了解自己行情，开一个价钱反而很让自己吃亏。我站在我今天是包养一个女生的角度，我一定觉得说爽死了，我赚到了。一个做网站的角度，这个女生好傻，她怎么这么吃亏？对，哎，可是那你们上面有公定价吗？网站上面有给建议价格吗？不然我怎么知道？网站上面没有给建议价格，糖险大概就是默认的，年纪18到27，漂亮一点就是32000到28000。但是有可以纯约会不睡觉吗？一个小时1000-1200吧，就你要叫传播啊。男生会觉得说，为什么不多花点钱？那我找个可以睡觉的。如果你可以接受男生年纪大一点、胖一点、秃头啊，因为这些男生可能比较不好找到对象。今天是年轻的女生，价格跟他们大一点，有些人会愿意去接受。那你自己是哪一种型的？我在上面就是我看我想约谁啊，是我选择谁。年轻呢，然后又有钱，你在上面会比较好挑对象。哇，你现在就是人生最顺风顺水的时刻哎、欸。这比我教软体好玩多了，我很有优势，我上面挑谁都可以，有种皇上在选妃的感觉。那还有什么定价方式吗？可能就一个月吧，3到6万，8万到10万，10万以上。你们有约定说最少一个月要见几次吧？就是一个月至少要4次，对不对？我记得4次可能就差不多5万6万。那你条件一般，见面次数少点，可能就3万。有些10万以上，他就是说你有空，你想见我随时都可以。男生也会觉得我有钱，我不会在乎这几万块差别。那你都跟他们包多久？你是不是其实跟女生都包个1-2个月就会换掉？因为我听说是这样。很少就是真的包很久，差不多3个月左右吧。如果变女朋友的话，有6个月到1年的都有。所以你最长的关系不会超过1年？最长目前是1年了。我身边有很多朋友玩得更久。你身边是不是一堆保养的人，全部都在这个圈圈里面一直狂玩保养？我们是有个保时捷的车群，我们那时候会约喝酒，我那时候就跟其他人推坑，那他们有些30多40，我就给他们有老婆的，对不对？对，他们有老婆，然后他们就觉得找到一个新天地啊！里面有一个他是吃老婆、用老婆、花老婆的，老婆才是有钱的，他是嫁进去的那个。老婆爸爸很有钱，他在老婆爸爸公司上，每个月给他80万的薪水，好扯哦！他就是把他安排在一个位置上，那他们那个行业就是只要在某个位置就会有很多的钱。他觉得他嫁给他老婆很压抑啊，那间酒店是不能干嘛的那一种，那他就很想要干嘛。那时候有推荐保时捷车群的另一个男生，他在介绍给吃软饭的那一个，吃软饭。他就开启新天地，一个月他至少约20个女生啊！他老婆很可怜，虽然回家是那种乖乖的好老公，帮忙煮饭洗碗。他老婆会做，因为他老婆就是家庭主妇，但就是老婆家很有钱，老婆很爱他。他老婆爱他，他老婆还买跑车给他，一个月包养20个，可是他都没有被他老婆发现吗？他玩包养的时候都没有被发现，可是他后来他觉得说包养有点太多了，他钱也是很少，他后来去玩交友软体，交了6个女朋友，加他老婆7个，他变成现代微笑包。太扯了，他现在还在这泥泞当中吗？还是他现在出来了？哦，没有，他爆掉了，因为他玩交友软体被那个女生发现说他有老婆，结果其中一个女生去找到他老婆，另外5个女生不偷色联盟一起搞他，后来他老婆还是选择原谅他。我们那时候就是说你玩包养网站会比较安全，结果他就真的爆掉了，因为他去找交友软体的。哦，因为包养网站就是付钱了事，我女生也是要各取所需吧。你今天有给他钱，我觉得他到时候也不会想要来打扰你。包养吧，就是奔着钱，然后一点点感情，你就当那锅粥里面的老鼠屎去渲染大家来包养包养，是你吗？我是造福大家，他们也很沉，需要一点释放压力的空间，又不影响家庭。懂，因为他们不想要改变现在的生活，就算离婚，他也要分很多财产出去。即便男生自己很有钱，如果没有签婚前协议，哎，好吧，可以理解。你有在里面遇到真的是好男人的吗？我们有一个他很有钱，因为我们会去打牌，有一次我陪他去领钱，然后他就第一张纸给我，银行余额大概就7亿多。他有老婆，也有女朋友，他就是会带女生出去玩啊，帮他办 party 啊，庆生送礼物啊，反正女生想要什么应有尽有。可是那个不是包养的，是女朋友。他们也算是包养关系。因为他已经有婚姻了。你这边好像是高端包养群、欸、因为我知道包养里面有分2个类别，一个是真的有钱包养，另一部分就是专门骗女生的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因为我们玩包养有时候跟女生聊着聊着没有包养，可是就变朋友，遇到状况可能会想要跟我们说。那我真的就遇过说他在汽车旅馆，男生 XX
完他开车绕跑了，男生说回家拿钱，然后压一张信用卡给他，然后就人就跑了。那怎么办？最后你怎么处理？因为我们车群里面有个是律师的，我就问一下他应该怎么做，我就陪那个女生去报案。报案有效吗？这种是非法性交易了吧？怎么报案？这是很灰色地带的东西啊！你讲是包养，那就很难界定为性交易，因为你们会变成说你们是情投意合下，所以你很难去界定性交易。那他可能变成说先骗女生跟他上床，那他会有法律责任。可是一般人不会知道这是哪个法条，应该要怎么告。你去警察局，警察自己都不清楚，因为他们也不是法律专业的人员。那你们有告成吗？他后来有告成啊，有去开庭，后来有和解，给他3万多4万这样。如果是女生会觉得很丢脸欸，至少是拿到钱，不是白白被欺负。对啊，可是你就会昭告天下那种，那个都查得到欸，你知道司法部去查。没有判决书查不到啊，你们只是在侦查。哦、oh, oh, 是哦。对啊，而且就算有判决书，名字那么相近的那么多，也很难界定是你的。哦、oh, 对啊，要取一个蔡千名就可以以防这种万一。那你包养的这个路上有发生什么惊悚好笑的其他故事吗？我遇过那种在我家发神经，他不想要结束这段关系。他还想要钱，你说你不想付了。我想要脱身的。为什么他对你不好吗？你也不是说不好，就是他有一些个人的问题存在啊。他那时候还会去做传播啊，有在吃毒品。认真，你们保时捷的人会跟这种人混？没有没有，是我跟他包养后我才知道他有吃东西。他是我们关系开始后才有这些行为。哦，钱太多了没地方花。没有，他是去上那种有一些传播是会陪你一起用毒品然后同乐的。我知道是不是开那种毒品趴然后染上的，因为他去当传播。对对对啊，他没有染，因为他去当水他要用。我也觉得说这种关系变得很复杂，这个人变得很复杂，我不想要那么麻烦。对你而言，你想要包养就是好好的包这段关系，他这段关系就是你的，他不要再出去。我觉得是要看金额吧，就是你要想说够不够他生活。很多女生也是会觉得说我现在这边接个6万，那边接个6万，我一个月就12万。就是你们之间要讲好，你自己要筛选女生的、啊。那你们包养多久？包养我差不多半年吧。36万，那他怎样发疯？他就是在我家摔东西啊，大吵大闹啊，我就喷了一堆很贵的酒，因为我酒都放架上，全部推倒在地板，然后全部都爆了，还要自己清房间。他这不走，然后我只好报警。啊，你弄到报警，然后呢怎么办？我就跟警察说啊，这个女的我包养她，她不走啊，然后现在那边吵，请你们帮我把她带走。警察有带吗？有啊，警察把她带走了、啊，因为我真的我也不知道怎么办啊，房子是我的、啊，她不出去，我当然只能报警，我又不可能打她骂她还是怎样。其实撇除这个包养兴趣以外，你是好男生欸，就你看会赚钱，也是有担当，就是你就是会养家那种，也不会打老婆，但就是有一个嗜好喜欢到处睡女生。因为我觉得包养是可以很快的去找到符合你条件的人去相处，再看你们合不合。我这个人比较肉欲啊，所以我床上不合，我可能没办法在一起太长久。那你有什么条件？否，你这个高端包养客户，你看女生第一个看哪里？第一个看脸啊，再来看腿，然后看瘦不瘦啊。哦，你要瘦，那没有奶怎么办？可以给他钱去隆啊。哦，你不介意假的？因为我对奶还好啊，就算其实平胸围是 OK 的，我就喜欢那种网美类型。难怪你会包养直播主花15万。其实上面很多像那种小网美，一个月可能花个5万6万也很多啊。5万6万就睡得到？有啊，就那种可能追踪几千1-2万的，蛮多的啊。我也睡过蛮多的。你会在 IG 上面找人家睡觉吗？我觉得你在 IG 上是找不到，因为他们会去接这东西，他们绝对不会想让有追踪他的人知道。对啊，他们可能连传照片给你，他们会比较遮掩。哦，因为他可能收得到这个人，可以理解。他传照片给你完后，他就马上收回了。我约包养网站的女生出来群过，我在别的地方揪男生说你要不要群，然后一个人收费多少？那个女生说你要群吗？我给你2万块。那没有很多啊，我干嘛跟你群啊？我干嘛一直到处被弄？有些女生她想要满足她心中幻想，真的有这种女生，我有办过2次。你就上去发，你有想要群吗？有收单男哦，然后跟收 OB 啊， OB 就是在旁边看观众席啊。OB 那时候收2000啊，然后下去收8000，有人看一看后就说他要加钱，他要下去，是不是还可以赚到钱？有啊，一定有赚到钱。但是你自己揪的是因为你自己想下去玩。我没有下去玩，我就在旁边看。跟我朋友看过这种东西，那我们自己也来搞一下，那就单纯无聊，想要玩一下而已。那你们那一场有多少女生，多少男生？一个女生下场的有5个男生。哦，只是找一个女生呢、哦，她疯了哎、欸！她整个晚上都在，她好像很满足。哎、欸，那我问你哦，到底睡过多少女生？非常多，大概有破百吧？绝对有。
29岁破百，那你觉得你自己这样睡下来，你对你的人生有什么特别影响吗？其实想单纯一点，不要那么多，是长期的就好了。可是你又不会跟人家长期，你不是之后就腻了吗？你又不想这样一直敷下去，就可能会变成女朋友啊，结婚我也是 OK 啊。对啊，如果是以现实方面考量的话，你就是一个绝对不会发生贫贱夫妻百事哀的事情。可是我觉得嫁给你很大的几率会离婚呢、欸。你觉得你结婚之后，你就是放下这一切吗？专心成为一个好老公、爱家的男生吗？我可以，因为我是那种我只要很爱一个人，我就不会出去搞东搞西的。可是你不是最长的关系只维持过一年？一年是还在进行中啊。哦，真的吗？对啊。哦，好，加油哎！一年后我们再联络一次。搞不好我结婚了。可是你现在的对象他知道你的过去吗？当然是没有很清楚，略知一二而已。其实你的条件的话，随便找女朋友都找得到啊。你为什么一定要用保养在上面？效率问题啊，可以很快速度找到一个很漂亮的女生，我可以不用在她身上花太多钱，就可以约她出去认识她，然后跟她有进一步的行为。可是你如果是可能会变成老婆的人，你不会觉得容易遇到复杂的人的几率很高吗？自己去筛选对象，你觉得他是可以变成进一步关系的对象。你高中大学时期有那种纯纯的恋爱关系过吗？有啊，我以前都是纯纯的恋爱啊。那你现在有机会再遇到他们吗？可是我觉得纯纯的恋爱不一定好啊。很爱的22岁分手那个，他就是跟我说，我跟你在一起不是为了你的钱，所以我现在想分手也不是因为你有没有钱。他说如果你想要找一个永远都不会离开你的女生，那你就去找那种贪图你的钱的。然后我就照他说的去上保养站。那是不是给你一个错的观念呢？可是你要想，他贪图你的钱的人，那你有一天没钱了呢？或者是你还有钱，可是你身体已经不行了，可能哪天需要他帮忙，你得了阿兹海默症，你本来就是找一个奔着钱而来的人，当他可以做主的时候，他是可以把你踢走。没有啊，因为如果真要结婚，就会签婚前协议啊。我爸也是帮我的人生规划的不错，也不用担心以后、啊。可是这种家庭不是父母亲都很严格吗？嫁进来的他们也就要过一道一道门槛。我是单亲家庭，爸他也是过他自己的，那他也不太管我。你是独子吗？我是独子的。哇，嫁给你就是嫁给了钱耶。要签婚前协议啊。可是你一定会出轨。我是觉得我不会啦，我对自己有信心。对吗？好，加油，我们一年后再跟你联络。好，可以可以。好，你自己是一路这样包上来包了6年，最近就决定开始做网站。去年那时候我是车群的人，我们一起出去玩聊天聊一聊，然后说啊，不然我们一起来开一个，总共3个人出来开网站，太扯！保时捷的人出来开一个保养网站。对啊，我们那时候就是想说做一个对会员都有保障的网站。你在我们网站上也可以不用跟别人加通讯软体，我们在上面就可以传照片，可以收回。不要去加通讯软体，先对你的隐私上就有很多的保障。就算今天爆出去了，你也可以说那是别人盗我照片。真的哎，真的哎，对。然后如果用户在我们网站有纠纷，还是你被诈骗，我们有签约律师事务所，我们会有专业的律师提供法律咨询，都提供给我们的会员。这样子就是只要加入你们会员就可以直接用网站上面的法律咨询，升 VIP 会员的。因为男生如果要使用就是要升 VIP 才能使用，各个保养网站都是这样子。要多少钱？男生一个月是1800，女生是收500块不到。哦，那其实不贵，如果要有法律咨询。可是问题是你们假如说2个人都是会员，然后在你们网站上面两个出包了，啊，你要挺谁？我们就看问题是谁的啊，你们这个争议是什么争议。那如果是你们已经开始这段包容关系，然后中间有事情协调不好，我们会提供一个场地，你们两个到场，我们有人员陪同帮你们排除这件纠纷，还会有律师在旁边。你是可以让他们现实生活中出来帮他们的。我们帮你们协调，在这个事件里我们会提供这种服务一次。可是这样子你们赚得回来吗？你们收那么少钱，而且网站经营不是要花很多钱吗？就是看打不打回来吧，因为大家觉得这个市场有啦。我是觉得我们把产品网站的价值做出来，你在别的地方没有受到保障，在我们这边受到保障，我觉得大家还是会选择有保障的地方去进行使用。那最后来30秒推播一下，我们的网站叫 Sugar Meeting 遇见甜心，提供会员有保障。你只要遇到法律问题，可能男生已婚你被他老婆告，还是你遇到女生诈骗你啊，你被男生骗炮啊，你有任何法律上的问题，我们可以帮你
解答，请律师回复最专业的资讯给你。你在我们网站上聊天，不用担心说你会个资泄露，你就在网站上跟会员聊天，照片传出去也可以收回，你们就不用再加其他的通讯软体。你们会帮他们过钱吗？我们不介入你们的媒介或是你们之间的钱，我们都不收，我们收会费。你们是 app 还是网站？我们网站，我们只有做网站，用网站也是相对安全的、啊。你就直接开个无痕啊，随便换一个手机登录，记录都在里面。你如果都在手被你老婆看到，还是被谁看到，就爆炸了。哎、欸，这真的是玩的人自己出来想的，你们想的很周全。那你那个朋友是不是就这样炸掉了？对对对，他就是另一只手机被老婆翻到。如果你是在使用其他帮网站，或是曾经在帮网站受过诈骗、被骗炮的人，我觉得你可以来到我们网站，让我们来给你一个干净的平台。那对于你现在保养大户而言，你怎么看待保养这件事情？既然这个东西存在，一定是有它的原因在。你找保养跟你出去约炮的话，更比较倾向你去保养，后续比较没有那么多纠纷，大家就是各取所需。对，那个骗炮真的太坏了。你去玩交友软体，你被人家。你什么都没拿到，然后回家流泪。你办网站，你还可以数着钞票回家。你自己可以挑对象，你也不用去挑你没办法接受的人。跟你是去做吃茶喝鱼的不太一样，因为你不能挑客人。哦，但是就是安全性，然后你们网站就是有特别 for 那个。对，我们平常其实一般人也不知道你们这些人在想什么，总会有人要上保养网。但我今天听你讲，我觉得好像可以理解，就是真的是像你讲，你会觉得很快速，你在那边很吃香，你在现实生活中反而没那么吃香，对不对？越不认识彼此的地方，越能勾出每个人最原始的欲望。在这种匿名的东西，不用怕说我跟别人说的话被其他人知道，我只要把我最真实的想法跟别人讲。女生可能就是我想要一个人养我，那男生就是想说我就是要找漂亮的，我找哦床上合的，我找相处的。来的两个人就是把最原始的需求说出来，在这个网站他们会去自己媒合，对，自己去。但你现实生活中，你很容易吃亏吗？现实生活其实我的困扰是我认识女生机会很少，去酒店喝酒，去叫传播，你要把她变成女朋友，或是她要跟你长期的，也有一定难度，或是你要花更多的钱。那为什么我不要选择一个更划算、更快的网站去来找女生？听说你们觉得说包养网很多是真的一般素人，你们不想要他们是酒店或是做过那种行业？我其实不会在乎酒店还是什么的，但我会觉得说不要是那种做鸡的。那你知道很多包养网站其实很多鸡的中介会跑上去，你们有在想要怎么杜绝这个问题吗？我觉得说每个包养网站要杜绝是绝对不可能的，一定有办法混进去，所以还是得要是自己聪明这样。所以我们没有太多在网站验证这块，我们把重点放在网站的保障。好，那最后还是要说，本人不推崇，也没有叫大家去做包养，但是否一些本来就有包养爱好的人可以参考哦，更保障自己安全。Sugar Meeting 遇见甜心，谢谢我们包养大户小屋今天给我们分享，谢谢。好，拜拜。谢谢，拜拜，谢谢。好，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不要忘记追踪我 IG 还有按赞我的 FB 哦。我们下个影片见啦，拜拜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，一起来投稿吧。